论吃香，应该你先选。那就盘面的情况，这个白菜他说了不喜欢，腊肉你也多努力嘛，不能这么吃。这个再一小包给你选的，嘿嘿，大龙虾，这么小，做人不要看表面。这个青菜，这个肉分给男的吃。跟爱城玄机一样。你们这个空的。那我就吃块肉了。还有这么多肉。人是啥？